弟兄姐妹平安，愿神的话语滋润我们的心，使我们每一天都因为神的话语得着力量和更新。今天要来分享诗篇74篇，读完这一篇，是否你跟我一样感到惊讶感慨？神的圣殿被攻击被烧毁，神既然是无所不知无所不能的神，他为何容许这样的事情发生在他自己的圣所呢？然后看着他的子民四处流散，甚至失去生命，难道神不能阻止苦难吗？苦难没有尽头吗？我也深深体会到，圣殿的命运与以色列国的命运是绑在一起的。同样的，在这个时代，教会的兴衰、灵命的兴衰，跟神的儿女息息相关，更牵动着国家的命运。诗人在第一节就呼求神说，神啊，你为何永远丢弃我们呢？为何向你草场的羊发怒呢？耶路撒冷圣殿被毁，对以色列人来说好像一切都完了，这个王国也从此结束。神所应许的约，他所拯救出来的百姓，为何如今都灰飞烟灭？未来以色列的命运会如何呢？这个灾难要到何时才能结束？没有人知道，因为没有先知可以来告诉他们了。这是这一首诗所描述的处境和对白神的呼求。其实诗人也带着一种抱怨和抗辩的心情，难道神永远丢弃了属他的百姓吗？10-11节说，诗人其实是更激动的跟神埋怨说，敌人的辱骂要到几时呢？你为什么缩回你的右手呢？当我们的人生遭遇苦难，我们也有同样的抗辩和埋怨，说，神啊，你没有看到我们被欺压吗？他们还亵渎了你的名，你难道不在乎吗？诗人描述这样的无助的心情，似乎看不到圣殿以及国家的未来，心中呐喊着，这样的苦难何时才会结束？诗人也深知神是以色列的拯救，深知神的能力掌管万有，白昼黑夜，天地和四季运转都是神在掌权。所以诗人不是全然绝望的，他呼求神为他们施行拯救。弟兄姐妹，我们是否也曾有这样向神的呼求呢？神啊，你为何永远丢弃我呢？这些苦难要到何时？你怎么缩回你的右手？我们为一些事情祷告，或是在遭遇苦难中，我们实在是不明白神为什么不出手拯救。我们看见现在在世界各地也有神的教会遭受攻击，神的子民仆人也遭受逼迫和杀害的，也正如同这个诗篇所描述的一样，神的教会被毁，变成荒凉。难道神不爱他的教会吗？不珍惜他的百姓吗？不是这样的。虽然我们不明白神的时间和计划，我们透过神的话语深知他在历史中掌权，一切的政权兴衰都在神的手中。神是信实的，是慈爱的，即使是苦难也是他成就他救赎计划的一部分。因此弟兄姐妹，我们不仅为自己的灵命兴盛祷告，我们更要为教会的兴盛祷告。圣所没有先知了，没有敬拜了，如同教会没有牧者了，羊群四散，这是何等的悲惨荒凉。弟兄姐妹，让我们一起祷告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谢谢你是掌权的神，世上虽有苦难，但是你赐下的盼望和拯救是给敬畏你的人。求神兴起我们教会的生命力的祷告，为国家守望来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